OK， 那我们今天要做的是智慧家居的这个感测器模组。那现在先介绍一下我们主要的一些会用到的元件。那这个是就是我们智慧家居那个小木屋的主体模板，它是用雷射切割去做成的。然后这个是面包板，面包板主要是为了拿来延长接线。那直的是通电的，就横的是没有通电。这个同学们自己可以再研究一下。然后这个是我们这次要用到的主机，它是 Arduino 的 DY Mini， 上面会有一些接口。然后这个是连接我们的 DY Mini 跟电脑的一个连接线。然后还有这个，这边这个是无源的蜂鸣器，无源的蜂鸣器就是跟有源的相比，就是它接电是不会有声音的。那相对的好处是我无源的可以去调整它的音高，对。然后这个是伺服马达，后续会用在我们的就是自动门上面。那这个是就是我们的按钮开关，接线之后就是可能会去执行一些开门的动作这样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磁簧开关，然后这个是电晶体。再来看这里，是下面这边啊，是一些我们会用到的元件、感测器那些。那我们就慢慢的来介绍一下。那这个是我们的 RGB 的灯管，那上面这边是会有小灯，接线之后可能我们会用透过程式去让它可以发亮这样子。那接下来这个是光感测器，它能够去就是感测到光源。然后接下来这个是温湿度感测器，它可以检测到当前就是室内的温湿度。然后接下来这个是电扇模组，就是它里面有一个小电扇，那我们会透过接电去用程式控制它的开关。然后接下来这个是声音感测器，对，它也是可以就是去感测到当前的就是室内的有一些其他的声音。然后接下来就是雷射模组，然后下面这边就是小元件，那这个是我们的电阻，它可以去就是对你的充电啊、过电那边进行一些控制跟干扰。那这边就是我们的供对母的接线，这边这些都是在我们用到 Arduino 模组的时候会很重要的东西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一些零件 ，OK， 那这边大概就是我们后续做智慧小木屋的时候会使用到的一些工具。那我们先把这些零件都拆下来。这些小元件啊，像这个就是我们的接合的一些零件，在木屋上面会做到相当于就是固定的作用。然后就是大家拆的时候啊，可能要小心一点，会怕断掉之类的。拆完的、啊、可以稍微就是分类一下，你们自己在收的时候就是可以拿一个小东西去把它收着啦，那避免就是这样一次性拆完之后可能会找不到它。那当然也可以就是不用一次性的去拆掉它，好像这边看到这个啊，就是我们后面的有一个空调门柱，然后这个是我们的门板，这个就是门板的部分。像这个呢，就是等一下会拿来固定我们的伺服马达的这个东西。看一下，
拆这种木头东西的时候啊，还是要小心手，因为虽然它是就是金切割过的，可是还是会有点小尖，然后可能会有一些木屑啊什么的。大家平时如果自己在家里面玩这种东西啊，其实很多都会有网络上的资料。哎，这个是我们的名牌，看到。很多都是网络上有资料的，这转后背比较好一点。OK， 那可能就是大家跟着资料一起去做啊，会比较方便。现在网络上其实都很好找。这个是我们等一下会拿来固定斯普马达的小零件。这种零件很小，所以就是一次拿出一个就好了。那这边就是像这样子，它是有一个次序的，然后我们就卡过去，然后稍微推一下这个，稍微把它像这样子转紧一点就好。OK， 那这个我们就先放在旁边。接下来我们拿这块，这块是就是有窗户的木板这样子。那我们一样把我们的就是刚才装的这个斯普马达，然后把它装上去。像这样子，这里把它卡进去。这个就是有用这些模板啊，然后它是用雷切的好处，因为就像这样子的很多。可以用卡榫就卡好了。那就是同学们如果没有买这些市面上已经既有的模板啊，也可以试着尝试着，就是可能手边有雷切工具的话，可以自己试一下，或者是自己拿木板回来做裁切使用都是可以的。只是那样的话，可能就会比较没有这种卡榫这类的东西，但是也可以透过一些比如说粘胶啊，或者是螺丝之类的去达成。好，那接下来拿。刚才的这个，还是这个也是固定的小元件，然后它有分不一样的样子，像这边就是比较长的叫长插槽，然后这边比较短，它就是短插槽这样子。然后我们把它就是装上去，可以先把这个窗户给它拆下来。给它拆，像这样子把它卡上去。这个就是后面会把它当成就是卡榫来用这样子，然后可以去就是固定其他的元件或者是软板。好，那这个就是装好之后啊，我们就先把它放在旁边，然后拿出这块。它是我们的正门板，然后我再把这个按钮开关拿出来，这个是后续会去控制到就是门板的转动的这个按钮，还蛮可爱的。然后再拿出一个相应的螺帽，记得像这样子的小东西啊，就是你用完之后，最好假链带把它关上，以免就是掉下去之后你可能会找不到。然后像你这样子，把它后面这样穿过来，OK， 然后这样子就
装好了，然后它就是一个可以按的按钮，还蛮可爱的。然后再拿出一个这个，这个是我们的光感测器的连接零件，然后找出刚才的光感测器，摸索一下。这个是要接在，就是这个上面的，卡进去。光感测器也可以先放一边啊，目前还没有要接到它，后面也应该会用螺丝去把它锁上去。OK， 那门板就这样好了。接下来这个是我们的空调板，接下来就可以把刚才的一些东西把它组上去，这样子。就是前面的那个后门板嘛，然后我们有加上卡榫的。接下来把空调板就是照着这个卡榫这里啊，去把它卡上去。这个就是卡榫的用意了。那就像我之前前面有讲到的，如果是自行就是操作的同学啊，这个部分其实就是可以用粘着剂去解决。然后这边是木板，一样把它卡进去。OK， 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外框，还蛮可爱的，很小。然后这个接下来这个是我们的地基板，长这样子。然后拿出我们的这一个长得像小蘑菇的零件，去把它结合起来。这里其实也就是做到固定的用途而已，那没有买这样子相关的元件的同学啊，就其实也不用管那么多啦。主要像这样子的套件啊，就是我们做起来的时候它外观会比较好看，好像也没有别的就像这个样子，我们就可以去做组装的部分。这样子是弄好，然后把它翻过来，这上面是拿来卡这些木板的。掉了一个，像这样子啊，翻过来。先稍微对准一下，然后再一次就是从下面这样子把它按进来，还蛮疗愈的。把它按进去，然后稍微跟上面这样子固定一下。目前就大概长这样子，然后先把它放着，然后再拿出这个东西，这个是我们的窗户，把它接上去。
把它，这个是活动式的，像这样子，然后再把它卡上去。它就会变成一个活动式的门，然后窗户这边也是一样。这个呢是我们的可爱的遮雨棚。这里，现在是这三个，就是保护灯的。这个是蜂鸣器的保护零件。这个好像中反，再把这个这样子，就是这个这样子，这个是小茶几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依照我们这个房屋的模型啊，然后再把我们的一些感测器给放上去。先拿出我们的电扇模组，雷电包，这个是15公分的 N2 螺丝，我们拿四个出来，为了固定它的四边。还有它的螺帽，装在这里。这边同学们不要忘记要拿就是螺丝起子去固定把它锁起来，那我这边后续会再补上。接下来是我们的声音感测器，将它装在就是这个地方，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是的温湿度感测器。一样把它装在它的旁边。
接下来是蜂鸣器，这里。那我们前面装的这个不是蜂鸣器的挡板吗？它在这里，那我们这时候可以先把它开。塞进去之后呢，再把挡板安上，这样子它就会起到一个就是固定的作用，它就不会掉出来了，这样也比较美观一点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把我们的灯管拿出来，然后拿两个这种粗的螺丝，一样我们先把刚才装的这个挡板拿下来，像这样子对准它了，一样再把挡板装回去。大家记得还是要用螺丝起子把它去加固一下，会比较牢固一点。然后最后把我们前面有提到的一个磁簧开关，这样子把它装上去。穿进去之后呢，这边需要稍微手动去把它折成一个么，然后再这样子把它拉出去，对，然后拉到底，就这样。拿出一个磁铁。等一下会把就是这个磁铁啊锁在这里，会透过就是铜点去让它活动。那因为我们这边没有螺丝起子，那所以就先不锁。然后拿出这个东西，这个是陀臂。只会用到这个。先找到一个对的角度之后啊，就是把它装上去，然后转到90度，然后再装上去。接下来拿出我们的回纹针，它拉直这个部分呢，就是最好是用老虎钳，像我这样子去折它，会比较不容易受伤。好，像这样子从这里把它穿过去。因为它是要就是一边勾住这个刚才装上去的陀臂，然后一边去勾住前面这个门，那就是同学们自己在弄的时候啊，就是可能要再调一下角度。
然后还剩下一个就是雷射模组跟光感热器，我们一样就是把它锁上去。光感测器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是会把我们的面包板会把它的这个红线靠外这一边啊，把它拆下来，把这边把它粘上去，然后把这里撕下来啊，去把它固定在这样子，固定在这一个部分。就是后面呢，我们就会把 D1 接在这个接口上面。我们这个接的时候啊，大家要注意，就是 USB 孔这里，这个 USB 孔啊是要朝外的，朝外是指朝这里，然后左右要各留一排孔，像这样子。它这边有点歪掉，像这种针脚歪掉，就稍微把它翘一下就好了。像这样子，它左右会各留一排孔，然后去把它用力的压到底。那后面我们这个屋子好了之后呢，就会开始做我们的程式的部分，然后要通过程式去连接它的这个智慧屋的，要让它去能够有相应的，比如说灯亮啊，然后这个窗户会动的一些措施。好，那组装的部分就到这里。